哦，蓬莱溪富渔古道。你们可以相机可以先走哈，我等，我等后面的。它步道就单一条而已，他走到最底，看能走到哪里，再原路回来。对。10:50上车，车子就停那里，因为现在是平常日，所以今天老街那边应该就对吧？你看他
哦，我在外面呢，我在苗栗呢。我在自强车站那边等。行行行，好，你等下，你等哦。有啊。你去你阿呀？去困中昼安尼。安尼了后，我等下去跟他订。来，你们如果单行的话哈，要看怎么看？你们等一下，就这边看哈。它第一个会偶尔闪一下银色，因为它在咬石头上面的藻类的时候，它会扭，所以它肚子的鳞片会闪荧光。然后等它回来的时候，就跟那个青苔的颜色一样，再深一点点而已。对，对，像这个就可以找那个稍微有水的地方，看有没有银色的光在闪。如果有，那里就是有鱼；啊，如果没有，就可以再找别的比较深水潭的位置。这样子。稍微带点绿的那一块就有，你注意跟它看，偶尔就会闪一下银的，闪一下银的，就它在吃，它正在吃东西。啊有，比方这一块，那一块有水，有带一点绿的，它然后里面会稍微闪一下荧光，闪一下荧光。那你照它位置，有看到，它有，有，它有看到。
对，有没有？现在又在闪了，还要找到方法。你们如果要看鱼啊，教你们看，像这一块有没有？那个稍微带一点点绿的那种水或者是上面，然后你找那个旁边有石头的地方，它鱼哈、产滩鱼跟石滨咬那个青苔都会扭，所以它会因为扭动身体的关系，它会有银色的反光，像这里刚刚就。对，它会扭一下，然后你会看到鱼的形状的银色的光，不是那种水浪哦，是宽宽的，大概两指到3指的那一种，那个就是鱼在吃饵料，在吃那个藻类。像这个地方看的话，就是前面带绿色的那一个深水潭，那边一定也有2只。你看然后就在石头旁边。那边现在有3只在吃了，3只鱼，因为你算它同时不吃鱼啦，对，你就知道至少有上面下来以后，再滑住的，通常他们不去处理它，就等下一次台风来，石头就会把它压掉，然后就会流下去。所以有，都是午后雷阵雨。你好。来，你们这里看，这一块就很多，有没有？都会闪一下，闪一下，大概有10几只。不止哦，10几只。人家这样这边闪的就看得出来蛮明显的，对，一直在闪。哎，你有看到鱼的形状吗？有。你刚刚没有看准的话，你会觉得我在糊弄你。它不用闪啊，这边看得到，很近距离的，你看那个鱼啊。对。哎，可是这鱼没有我想要的，有人丢面包啊，难怪。所以我们在这里等你。难怪啊，一堆啊。这个我们闽南语都会叫它哥普追亚。这里算啥？石头普追亚就是算是石滨这一种，或者是西哥，它都比较算上。超多了，刚超多了一群。哎，这鱼没有我想象中大肥。它就是当过。想要吃你去评评看，你去评评看那个鱼后面有没有好肥哦。我跟你讲，那就上了几条鱼肉。对，这个在上嘛，对，很高很苗条。一定会，一定会是假的。对安全性还是很好。如果这样，一般在长沙就定定时的，它一定有一个，因为那里原来就很你像龙店电厂讲经理这平常大家就不会下去，所以它就是时间到就放，时间到就放。对，它一般来讲就4到6个小时，它4个小时就放。你如果都不聊天，然后就是只是为了走的话，15到20分钟走，因为它全长才1.6公里而已。对。
有看到鱼吗？还没哈。刚刚那里，刚刚那个平潭最多。啊，然后看的角度就是你看下去哈、看石头上面会突然闪荧光，它大概2米，那个荧光就是你在那个。你这说是200，说是200来万。不会。我要改，我改了呢。对，咱就去。然后前面左边那个水潭那边，快到了，快到了。那个前面嘛，左边有一个水潭，蛮大的，那里鱼很多。冰哦。然后以后就是腰里。还大排穿过去，没有太小张的，对。这边封起来了，应该封在手上。我刚刚走回去，这样子而已。我女儿是小，有树倒在那边的。那还适合验证的，年段很大。在这里拍，再拍，